豪爵 TR300震动的情况怎么样呢？拆了说不震那是假话。虽然说 TR300是一辆异步点火的双缸，它的震动本身就要比同步双缸是要小，但是不震是不可能的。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下是哪个地方震啊？第一，你跑快了之后呢，几个地方会震，一是这儿。因为这个位置上，会带着你的腿座椅会稍微有一些震。然后呢，第二是你脚踏上脚踩这个位置上，能够从鞋上传来一些这个震动。但是这两种震动呢，怎么说呢？我觉得都是那种很绵密的，非常的富有规律性的，不会让你感到厌烦的一种震动啊。这个震动，我觉得对于我这么一个晚期强迫症患者来说的话，是可以接受的程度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地方震就比较讨厌了，就是这个后视镜会震。我刚才实际试了一下啊，这辆车如果你挂6档稳住油门跑到表显100的时候，大概的转速呢是6200转。我从反光镜看后面的话，我能看到后面的来车，但是说实话，那辆车真的是一个模糊的状态。然后再说这辆车的异响的问题。这个响动呢，主要是来自链条。我当时也曾经考虑过，说是不是换一个更好的、更贵的静音链条。然后就这个问题呢，专门去请教了一些玩车的大佬。然后大佬给我的回复呢是这样的：对，您链条响啊，不是后面响，国产车的通病全是前面小轮。我换个静音链条也不会有什么好效果。那个静音链条是智商税，有用啊，有用。它有用是什么时候有用？静音链条的外头，甭管就静音那个小轮大轮，外面这块有一层跟胶皮似的，你能把那磨完了就没用。明白了，它其实加了一个缓冲，对，那缓冲磨没了就没了。那基本上也就是2000公里到3000公里就完了。那也太快了，2、3千公里对于这车的话就是几箱油嘛。但问题是，您要是骑暴力点那玩意儿调动500公里就能接着车上出来。关于豪爵 TR300还有什么样的问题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能回答的我尽量回答。